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六月维修工。今天出来维修一个遗漏物力墙面引擎，先排除是不是太阳能造成的原因，因为一楼的太阳能已经断开，现在只有三楼四楼正在使用太阳能。查到这个问题，现在我来到楼顶已经给它检查出来一个漏水的，这一个综合的天台，从西边数第三台，从东边数也是第三台，这一个黑管的，它这个漏的地方是在这个顶上的烟囱眼，这个顶上这个拐弯的这地方，这个地方漏下去的。现在只找到了这一个毛病，只能把这一个问题解决了，解好再看它下边还漏不漏，只有再检查下边。现在我已经解开这根管，有水的这里边这根，就是这一根，这是三楼家里的水管，怀疑墙的漏水漏到一楼去了。要咱这样判断的，这个墙的管没问题。现在咱那个接头已经这样给它接上了，一会儿等等它，看看还漏不漏不漏。这个活儿就是引墙的这个解决了，但是这个客户家里回水管啊也是个断的。刚刚给客户打了电话，让他给他家里人商量一下子，回水管到这儿还修不修，等待回复。已经检查完不漏水，这是第四台，四楼的检查完不漏水，三楼的也已经修好，但他的回水管太阳能打满水往回淌水一溜口，这个管客户胳膊手发现不弄了。今天这个视频呢就都暂时拍到这里，大家注意，我给大家说一下子，太阳能回水管不漏水，我建议你尽量的换上，我不是为了赚这个钱，而是说你浪费的水钱要比我修水管的钱要多得多，因为你每次上水都有可能上瘾，你算不正准的，你要能算准你都是大钱。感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，再见。